是 FM 98.8 重庆早间广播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百合。今天是阳历的8月22号，处暑，最低温度28度，最高温度39度。出门在外的朋友，请注意防晒防暑，收拾好心情，向快乐出发。新的一天，愿你有一个美好的心情。喂，大兵。哎呀，才在超市里面买了点水果条吃。晚上要不我都回去噻。就回啊，昨天晚上不才回了吗？家务在屋头，感觉都一样噻，要说东说西。好嘛好嘛，那我晚上跟你过来哈。拜拜拜拜，晚上见。Just look at me.